Hey guys, welcome to the PC Minecraft, and we will show the servers 2550 the followers. Hey, let's show you again. Let's jump. 3, 2, 1. Hey! 怎么可以偷跑？我这可不可以敲掉？我们讲这个。可以吗？可以敲掉吗？这个距离有一点。可以吗？可以敲掉吗？什么啊？都刮了。啊，绿宝。我拿到一个黄金隐藏奖励。哎，这为什么可以敲，我不能敲？为什么？一定是。啊，有，我以为是敲不起来。这个是什么？那这可以换这个。钻石，刚才有位中，告示牌，告示牌，告示牌，有位星子在门口敲着就敲嘛，这样吧，敲就敲。这个是什么？我带走所有的方块。哇塞，都是头。不要吵了，这个最帅的。我要带走所有的方块。挖面包。有啊，好像没有发了。哎、啊，这里还有一个。哦，好多方块。好，那把你的头也带走。是，哎、欸，有谁要念吗？有谁要念吗？念一下这个。你念好了。我念吗？你念啊！你念那个牛奶不是火锅。我刚刚差点讲牛奶锅。哎、欸，有音乐 CD 片在你手上。好念一下吧。哇、哦，好，有气氛了。刚才有位信使在门前经过，似乎放了信件在信箱，出去看一下吧。看一看吧。信件在信箱。好，有哎、欸。那我念这一个。亲爱的勇者们，你好，我是村庄里的村长。在最近，我们村庄附近突然出现了。一座充满神秘的高塔，这高塔散发出邪恶的气息，令到住在村里的村民都感到非常的担心和畏惧，感觉将会有一件可怕的事情发生。所以我想拜托你帮我去探险一下这座高塔。放心，我会在高塔的 G/F 给你一些物资，村长上。G 姐谢谢 F 是那个那什么休息点的意思吗？谁啊？哦、欸，为什么有金？为什么有金啊？被我拿走了。我在熔炉拿到的。那是谁是往这边走？我可以破坏地图。不能。哎、欸，冒险模式哦。这边不能破坏。最后怎么没有补一句？去吧，勇者。神秘入口。哎呦，那个。刚怎么了？那个，异界之塔的入口。异界之塔入口。等一下，我们就这样杀进去吗？是吗？这样门被关。不是，哎。可是刚刚这边刚刚应该是暗的吧？可是怎么突然变亮？是吧？只好靠我这勇者。哎，过不去。大门被关上了。看来要解开机关才开启附近，才开启，去附近找一找吧。看来要找班，慢找，等下慢慢找，赶快找出来，快找，隐形方块，是这个吗？这个，哎、欸，好像是哎、欸，哇哦，嘿、hey, ，他怎么做那么长？这么简单啊！我要第一个，我第二个好。哦，哇，这里是，这边有藏东西吗？找，应该是没有。我也觉得没有，这就像那个第一版的 Fifty Floors 的那种原本的
刚开始重生的地方？我不想走前面。为什么？怕被挖洞。诶，右边过来了。嗯，这边还可以进去。上面有写字。哎，念一下，该你了，该你了。那个换谁？谁？你啊。哦，蓝风。右边风蓝，右边的路被铁蓝封住了。好，那我硬要走右边。啊，我们现在走右边，挖掉，不能挖。看来只能走这边的水道了。看来只能走这边的下水道，好臭哦。有吗？为什么我没有闻到味道？我是那个鼻子灵敏的。我把它盖掉。会被冲到哪里去？哎、欸，为什么？小便桶？怎么？马桶？Water cross？ 被粘住了。哎、欸，我突然出现一个白色的东西，然后我就不见了。有点下面，要掉下去了。这是哪里啊？哎、欸，化粪池。我都讲下水道了，可以选难度喽、哦。困难困难，好不好？我们玩哈扣的哈扣的。哎，他冷了，他冷了。我说，刚按的一不小心就出现那个乱码，没关系，等一下。他一定又乱按了什么？不是，弄人会这样吗？我们找一下这边有没有什么机关。进来了。我们等它慢慢流下来。啊。慢流下来。慢流下来还是什么？这个有一点深的含义。只有他听得懂。走那么慢呢？你要流下来了。我被冲下来了。这个是什么？我们哈扣的好不好？哈扣的。好啊，好啊，困难。哦，他血好高、哦，不要乱来啊，拜托。哦，又投了。这个是可以交回哦，可以换东西。哎、欸，我又跳了，我那三村民就跳了。哎、欸，给勇者的信，给勇者的信，我的信干嘛？欸、有了有了耶！你们有吗？没有，我们只能拿新手。我要拔头，又不能拔了。旁边有新手的那个箱子，我拔下来。哪里哪里？我敲坏了。我敲坏了，我敲坏了。玩家二，为什么敲坏了？一个作者助手，两个人盖那么多，没有啊，个上面还有作者，其他作者介绍不是吗？啊，他是想慢慢介绍。嘿、欸，我不，等等，等下帮我开箱子啊！我开箱子会跳，我点右键点边会跳。你是装了什么插件？不是，我个、不知道。我想带安德的头。好了。等他进来，我丢给他。哎、欸，给我加二。好，那、我这边先截一段影片，然后等一下再看。哎、欸，我按背包又到。